11月8号，韩国瑜到高雄玉皇宫参拜，庙方主委全程陪在身边，大声喊动算，态度很明显，就是挺他到底。韩国瑜不负众望，翻转高雄。高雄另一间永安天文宫也赶紧在脸书PO出照片。3月4号送上天地人和，请韩国瑜落款。4月18再送上运筹帷幄，说早在3月，庙方的徐府千岁王爷就指示要求韩国瑜到天文宫参拜，预言他会当选高雄市长。是没有明讲说笃定当选，但是就跟我们暗示说，11月24号翻转高雄，高雄人有福气，你们可以开香槟。神明明白指示要大家开香槟庆祝韩国瑜当选，但当时时机太敏感，庙方说真的很为难。可能阮王爷公有听到咱韩主委伫迄个主席的证件发表的款式，伊甲讲这个是人才。其实之前就只有玉皇宫表态力挺，就连知名的三凤宫被涉及假签诗事件，也立刻出面撇清。无的物件，现在什么做这个代志？大家会认为说这是三凤宫出的灵签啊，其实是不是啊。原本说到挺韩，庙方绝对不敢正面承认，但这一切在韩国瑜当选后都180度大转变，现在不止公开支持，更要连带附上神明指示，证明当初墨宝上的天地人和真的是神准预言。记者高梦柔高雄报道。